进党撤回中共代理人条款，撤回。立法院开议第一天，国民党立委大团结占领发言台。背个行政院长苏贞昌的施政报告，每个人士气高昂，因为前一晚郭台铭决定不选了，国民党分裂的警报暂时解除。我觉得柯文哲讲了半天，操弄了半天。那他假设真的如同他讲的有那么多理想，我们就鼓励他，你就站出来，今天就去领表，就出来选。我很佩服郭董在急流勇退的大智慧哈，当然对韩国瑜市长是有大大的加分，但是就像韩市长他在声明中讲的，还希望郭董能够回来，大家在同一条船上一起来努力，因为毕竟国家只有一个。国民党立委松了一口气，接下来就是努力拉抬韩国瑜的选情，韩朱配声浪也再度浮上台面。韩朱配是一个非常好的配合，非常强的组合，我们全力赞成，我们全力来推动，希望争取2020的胜选。蓝营立委好心情全写在脸上，低迷的士气却弥漫在绿营立委当中，因为前副总统吕秀莲意外宣布登记参选，反而让总统蔡英文出现了分裂危机。韩国瑜跟蔡英文1对1对打的话，我相信我们会有比较高的胜算。那吕副总统不要为了个人的声量然后来搅乱这个战局。民党立委向吕副总统喊话，希望独派归队，毕竟对手顺利整合自家人，却闹分裂，一来一往之间，对选情绝对是百害而无一利。欢迎收看郭彦廷、林敬廷、李佳桦台北报道。